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24题，他说啊，如这个图啊，这个图，那从 A 要走到 B 啊，从 A 要走到 B， 那这个是街道啊。如果走捷径的话，只可以向上跟向右走啊。你从 A 要走到 B， 要走捷径，一定是啊，一直就是往上往下，往上往右了，你不会再走回来啊。因为 A 要到 B 要往上跟往右啊。如果你走上去又走下来，就不是捷径了。哦，或者走往右又往左，那就不会是捷径哦。好，所以这个捷径呢，它的就是往右跟往上。那这样子的话有几种方法。那第二个，如果是可以往上往下跟往右，那同一点不经过2次，那这样有几种方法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第一种哈，它因为它只能够往上跟往右走，所以如果你这一点你要走到这一点的话，你一定是从这边往右，或者从底下往上，只有这2个方向才会到达这一点，有没有问题？它不能从上面下，好，也不能从左边过来，这样可以吗？同样，每一点都是这样，每一点它都是只能从这边或者从这边过来，这边就不行，这边就不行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发现说，这一点就是这一点的变化跟这一点的变化，好，如果我假如走到这边，如果有3个方法，走到这边有2种方法，那我走到这一点就是可能从这边过来3种，或者从这边过来2种，所以走到这边就会有5种，好，方法是这样子的，好，所以我要算的就是说，那我要希望知道这一点的方法数，从这里走到这里的方法数，我就要知道这2点的方法数，好，同样在这边也是一样，我 A 要走到 B， 那会到 B 的就只有这2个，所以就要知道这2点的方法数，然后这2点加起来就会是 B。那要知道这一点的方法数，就要知道这2点。好，同样以此类推，这个要知道这一点，就要知道这2点。好，以此类推。那我们一个比较简单的就是说，那我从 A 开始走到这里会有几种方法？一种嘛，往右边。走到这里呢，也一种往右边。所以这一点会有几种方法？就2种方法哦。但是这一点会有几种方法？一种，因为它从这边下面没有上来，所以它还是一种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里也是，它也是只能从这边过来，下面没有，所以这里是一种，好，这里是一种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会有几种？也是一种，这个呢也是一种，啊，因为它这边没有过来，好，所以那这个呢？等一下，这个是几种？2种，因为这边没有，这个呢3种，所以这个呢4种，好，所以你就可以这样一直写到这边，就把 A 到 B 的方法是就算出来，好，像这样我 A 要走到这一点就是4种方法而已，好 ，A 要走到这里就是2种，就是走这样或者这样，好 ，A 要走到这里就有3种方法，1种，对不对？这个2种、3种，好，反正这样都可以算出来，好，那我们就接着就把它全部都算回来，这个会多少？1种，这个呢？2种，这个呢？2种，这个呢？1种，它只能从这边来，这个3种这边，这个3种，这个加起来3种，这个那是3种，这个6种，所以这边最旁边的已经知道了，那这个呢也是3种，这个7，这个6，这个13，所以到这里呢19，好，所以我们第一小题我们就知道说，第一小题这个好19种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这样可以吗？没关系，就直接提出来。有问题没有关系哦。好，你的问题可能是其他同学的问题，所以你把它提出来，好，问清楚，这样会更好。没有，好，没有的话，我们要看第2小题哦。第2小题它说可以向上向下，也可以向下哦。那你向右走，好，那这样子的话会有什么差别哈？就是说。现在就是多画几个没关系。假如说我走到这里，我要走到这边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我往上走过来就可以了。我要走到这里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，我往上面走过来就可以。走到这里呢，也可以；这里呢，也可以，对不对？往下就好，这里。也可以，这里也可以。好，那假如说我刚才不是走到这里，我是走到这里，那我要到刚才这几个点可不可以？
我走到这里，那我要过来这一点，那我直接向右就好，可以向右啊。那我要走到这一点可不可以？可以，怎么走？向下再向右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走到这里呢，向下再向右也可以啊。走到这里就是向下再向右，反正你到某一个，不管你走到这3个点的哪一个点，你要过来走到任何一点都可以。所以你在这里，刚才这个橘色的这一点，你要到这边的话，可以走这任何一条线的，都有可能会走到。所以这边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如果有6条路线，那从这个点要到这一个部分，它就有6种不同的情况。好，这个点，那同样这个点也是一样，这个点也是一样的啊，也是一样。所以其实你走到这个点其实6，走到这个点也是6，好，走到这个点也是6。那其实就看你这里有几个点。那这里有几个点呢？3个。那这里有3个点，其实就表示这边有怎么样？3条嘛。好，这边有3条，这边还会有这3个点。所以这3个点，好，或者说这里刚才有6个点，其实就是这有6条。那这里有3个点，其实就是这里有3条。好，所以这一个你是从这一个部分开始走，那你不管你是要到这里往上也可以到，往这边也可以到，往这里也可以到。所以其实这上下没有什么分别，就是这里看有几条线，那这里或者说这个相交的这个有几个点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线来看就好。这里有3条线，那这个过来到这边，那就有一样有3种方法，好，3种。那不管你走哪一条线，它到这边又有6条线的方法。那有3个6，那相加就是3乘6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边的方法数，其实你就看这里有几条线，那这里有几条路，好，然后利用乘法原理，从这边从这个走到这一个，它就有3种，然后这一个要走到这边，不管你到哪里都有6个，所以每一个都6个，加起来就是相乘意思，这样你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后面以此类推，所以这个题目第2小题要怎么做？所以第一个有几个？4条线，再来第2个3条线，用乘法原理，可以吗？好，再来5条，1、2、3、4，再来就是4条。好，这算出来就是最后的答案。所以这答案多少？240。好，所以这个第2小题就有240种方法，这样你会吗？